我只有6岁。我们说好了吗？看到正妹叫我 Alan 哥哥，看到普妹叫我叔叔，看到囧妹你在叫我爸爸嘛？赞啦！我回来喽，爸爸，你回来了。我们说好了吗？看到正妹叫我 Alan 哥哥，看到普妹叫我叔叔，看到囧妹你在叫我爸爸嘛？赞啦！他是蛮囧的嘛。小朋友，你也来整形啊？我只有6岁。对不起。那你来干嘛？在呢。哎，操！我这边也有。No。哎，为什么我觉得我很像被你整笑了？你等我，你小心啊，慢慢走，慢慢走，你小心一点啊，手给我，慢慢走，我们去看前面的小动物好不好？寂寞的寒凉那么刚好。哇，好多红毛猩猩啊！对呀，红毛猩猩好可爱，有没有？对呀。以为我们之间没死角，没发现原来诺言不可靠，破绽不停在我眼前喧嚣。空掉的手握不住彼此的心跳，大不了就忘掉，不会再唱起这首歌，我唱不好。所以妈妈说要带我去迪士尼玩哦，爸爸给给妈妈，你们可不可以跟我一起去？哇，你看有什么？哇，都善良哦。等一下，我们去坐大巴士，里面有更多更多的动物，好不好？好。爸爸，你不要一直抱着我，你会累啦。爸爸就是想抱着你，怎么样都不会累。嗯，我爱你以后变成老公公，你抱不动我怎么办？那你说怎么办？换我来抱你啊。维尼，走吧。不要吵他，我们走吧。爸爸，拜拜。Thank you.
我跟你说啊，你到外头啊拍了很多好看好看的照片，都要寄给祖奶奶看好不好？好。维尼啊，你要听雪玲妈妈的话，做个好孩子哦。好。大嫂，大哥呢？有人说很舍不得维尼，不忍心看到维尼转身离开的样子。雪妮，乖，跟叔叔说拜拜。叔叔拜拜。那我嘞？爱的弟弟拜拜。啊，维尼啊，你爸爸呢？爸爸怎么不送你下来啊？爸爸在睡觉，爸爸最讨厌了，都没有来送我。维尼，你不可以这样子说你爸爸，因为他是全世界上最疼爱你的人，所以千万不可以讨厌他哦，知道了吗？我知道。我每天都会叫雪玲妈妈帮我打电话给爸爸。维尼，你忘了这个。世熙，麻烦开车。维尼。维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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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维尼！啊！我好想爸爸。爸爸刚刚好像在哭。维尼，我跟你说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只有一个妈妈，那就是我。彩洁不是你妈妈，亚伦也不是你爸爸。他是我爸爸。他不是你爸爸。他是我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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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是我爸爸。喂。你干嘛刹车啊？小姐，不好意思，红灯了。哎，维尼，维尼，回来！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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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爸！维尼，哥，维尼，哥，维尼。不是我爸爸，彩洁妈妈也不是我妈妈，你是我爸爸，你是我爸爸，你是我爸爸。